因若顶个月台中的大都专连咧起新的仓库的时候导火烧，造成9个人死亡，8个人受伤。经过调查，台中市的环保局是认定讲，导火的时阵校验的污染物已经严重超过标准，违反空污法，所以即马对厂商施工单位罚500万。因若这场火灾即马在咧调查，市府表示爱等第三方公证单位审核，确认是安全无问题，地方政府才会同意恢复施工。有够严的大火含浓烟一直对天顶窜起哩。台中市大道区专连成都新建工程，去年12月19发生火灾，造成9死8伤。在浓烟内面有正明显粒仔型的污染物，上远甚至是飞到彰化县去。台中市政府调查了后，认定施工单位违反空气污染防治法，当罚通报的厂商500万。环保局以空气污染防治法第32条第1项第1款及第3款认为业者违规情节重大，裁罚新台币500万元。环保局监测发现讲，火灾现场红尾400公尺 ，PM 2.5的浓度上悬到每立方公尺1517微克，是标准值的5倍。一直到3点钟了后才降回来正常值，对民众健康的影响是真大。台中市道检处讲，业者嘛违反治安法，罚伊上悬的30万，案件嘛移送检方侦办，厘清法律的责任。依职业安全卫生法第6条的规定，裁处新台币最高罚款30万元。那另有关涉及到刑事责任的部分，会移送给司法机关进行相关的侦办。专电公司第一新闻资料进前拢无回应。台中市都发局讲，会等火灾调查报告出来，检方侦办煞。那业者申请复工，会先请第三方的公证单位审核，完成安全鉴定和改善方案了后，确认安全的部分完全无问题，才会同意复工。记者综合报道。